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翠花。今天给你们说一个事情啊，就是我家宝宝反反复复的感冒啊，去我们这里面的市医院去住了8天的院，第9天出院的啊，出院不到2天，然后又反复出现了就是咳嗽的情况啊，然后我又去诊所给他做了几天雾化。感觉好像没有太大的效果，但是最大的问题，我觉得就是一个他拉肚子啊。他之前没去医院输液的时候啊，都没有拉肚子。自从输液之后啊，一直就拉肚子。出院的那几天也是一样的拉肚子，一直都没有好啊。然后出院的时候，医生跟我说是，他不输液之后就可以。会自己好的哈，但是现在出院已经有1个星期左右了，但是一直都还在拉肚子，然后还在打喷嚏、流鼻涕哈，咳嗽这些等等症状都还在出现哈，又反复出现了啊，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引起的，不知道是最近的天气太冷了还是什么问题啊，反正今天的话，然后吃来的话就呕吐了，还是比较严重的。然后我又带他去医院看了一下，医生说只给他吃药就行了。我说他肚子还会拉啊，医生说这个情况的话，他说要等感冒好了，他自然会好。但是宝宝一直这样拉肚子的话，他身体也是受不了的哈。去医院，反正我觉得检查各方面啊，检查了，我觉得都没有太大的问题，但是他就会出现反复咳嗽。那咳嗽的话，做雾化吃药，我觉得一点效果都没有啊。不知道你们有什么好的方法、止咳方法啊？或者是有什么好的疗效，或者是这种反复出现咳嗽的情况是如何引起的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告诉我一下啊。我真的去医院都找不到太大的原因哈，因为他给我小孩听肺了之后，他说肺部也挺好的，然后嗓子的话也感觉还是蛮好的哈，也没有发炎，但是就是不停的咳嗽啊，一直查不出到底是什么原因啊，医生只是说有可能是天气寒冷了，然后各方这些原因引起的啊。如果有知道的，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，我真的非常的担心啊。如果孩子咳嗽老是不好的话，真的非常影响睡眠和的身体状况哈。一直找不到咳嗽的原因啊，不知道到底是不是这个天气太冷，然后嗓子太干燥，然后受到刺激，然后咳嗽了。但是这种咳嗽的话，他不会每天的咳嗽啊。但是我小孩是每天都会出现咳嗽的症状啊。现在一直喂着药的，我觉得没有太大的效果啊，真的好揪心啊。住了8天的院啊，这个咳嗽我觉得还是没有治疗好啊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有知道的朋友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啊。